音乐界盛事葛莱美奖今天隆重登场，嘻哈大咖和一群才女领衔，入围多项的美国流行天后女神卡卡和民谣摇滚歌手布兰迪卡利等人率先获奖，女神卡卡推文泪谢评审。洛杉矶举行的葛莱美音乐奖电视转播前典礼颁发80多个奖项中，多数奖项获得最多项提名的女歌手布兰迪卡利 （Brandi Carlile） 在美国本土类一口气先拿下3座。女神卡卡 Lady Gaga 演绎电影《一个巨星的诞生》A Star Is Born 冠军主题曲搁浅带 Shallow 赢得最佳影视原创歌曲奖，并以乔安 Joanne 荣获最佳流行歌手奖。女神卡卡推文说：“我今晚无法上任何妆了，我泪流满面，深感荣幸与感激。”非裔男星唐纳葛洛佛 Donald Glover 以艺名淘气阿甘 Childish Gambino 行走歌坛。他今天以暗讽枪支暴力和种族歧视现况的作品《这就是美国》This is America 拿下最佳音乐录影带奖。唐纳葛洛佛打败的劲敌包括贾奈尔·梦内 Janelle Monáe 以及乐坛大咖夫妻档碧昂斯 Beyoncé 与杰斯 Jay-Z。这就是美国 MV 去年春季在网络上造成轰动，上传 YouTube 才短2天点阅率就破3500万次。同样拥有绝佳歌喉的好莱坞男星休·杰克曼 Hugh Jackman 今天以《大家》The Greatest Showman 称霸最佳影视原声带合集奖项，首度抱回葛莱美奖。中央社